者去世影综合报道。47岁香港女星钟丽缇前年嫁给小12岁的男星张伦硕，两人到哪都展现甜蜜好感情。张伦硕也和钟丽缇的两名女儿相处融洽，一家四口相当幸福。他昨也在微博 PO 出一家人到游乐园畅游的照片，四人还在3年前两人未婚时曾拍照的同一景合影。一家人畅游乐园拍照时，两个女儿动作不少。张伦硕也留言，3年后故地重游，孩子们长得真快啊，感觉高了一个头。3年前第一次跟他们来游乐园时，还有很多游戏他们玩不了，现在他们玩得比我还疯，我都快喝死了。47岁的钟丽缇又和张伦硕感情甜蜜。翻摄自微博钟丽缇老公张伦硕和两名女儿，一家四口相当幸福。翻摄自微博钟丽缇一家四口重回3年前同一景拍照。翻摄自微博。